跟大家哈做一个认识，我们是优朵佛际。那我们主要现在有三个品牌，有日本的 Mikota， 日本的 Hoyu。那日本的 Hoyu 是日本的第一大染剂品牌，专门制造染剂。那第二个来讲，是我们最主要的就是 Mikota 的系列。像今天会给各位有稍微了解到的一些染膏的话，都是以 Mikota 为主。那目前我们 Mikota 的染剂在市场上啊，大部分都是中部地区啊，都是一些造型店。所以如果你在网络上啊，你搜寻一些人家在做网络行销啊，大概十家里面应该有3到4家会是用我们的染膏在做，特别是那个做雾感的颜色。所以我们家的纯净银彩在做日系的雾感啊，不用漂也可以染得出来。啊，当然漂有漂的感觉，但是不漂能不能呈现雾感可以。好，所以现在来讲的话，去年可能大家大量都在做漂法，但今年大家开始就是不漂，但是我要雾感，好，维持我们那个发质的状态。好，那 Mikota 在日本来讲的话，它是定义为日本发妆精品的第一代。所以各位可以看到，左手边这个是 Hoyu， 我们刚刚讲的染剂的第一大品牌。那右手边我们唯一带这个产品和染膏啊，它就会把所有的产品做成像精品一样，像保养品一样，所以你也其实也分辨不太出它是法品还是保养品。那你看这个也很厉害，好不好？整个的色卡是金色，我们称之为金彩，还有银彩，另外一本就是银色金银。好，那两本会有这样的一个设定啊，就是有它的用意在。那这个也是日本 Mikota 现在在台中很多指标性的造型店为什么会很喜欢受欢迎的原因，然后再者它的修护的一个效果啊，是大家很公认。所以我们护发类的东西都很强，举凡烫染的前中后处理到结构式的护发这一块，我们帮很多沙龙都增加蛮多的业绩。那第三个来讲的话，就是我们还有一个品牌叫做发妆之钥，头皮系列，像上次你去就有看到，那它很完整。那最主要就是满足现在，因为现在10个人大概有6到7成有头皮问题。那现在沙龙慢慢的就是说，你会发现就是说，以前好像就是头皮我可以选择不做嘛，对不对？但现在慢慢好像，不是做不做的问题，是要也是要帮顾客解决一下他的问题嘛，他的困扰，所以就是要开始贩售一些头皮的部分。那今天呢，我们这个课程啊，原本都是在我们集中课程，今天就是专程，我们就来这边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那也希望透过今天的一个分享当中啊，让大家对日系的染膏多一点了解，然后对我们来讲也多一点认识。那今天会有几个重点，第一个就是春夏的流行趋势。那流行趋势啊，以前上完好像都没有用，对不对？上完回来，哇，我知道今年流行什么，但是就是口头讲一讲而已。但是我们比较特别是说，我们现在每一年至少春夏和秋冬啊，我们都会帮都会把我们所有的顾客召集回来，召集回来做什么？做每一季的一个色彩提案。所以流行趋势上完之后呢，我们所有的客户都会做什么？做法术，然后把这一季的流行色，这一季的流行色啊，都会染成像这样的一个法术。那各位看到这个是上一季的。上一季流行什么？干燥花。干燥花，上一季就是这个干燥花哦，看起来很雾很雾，有没有？然后呢，上一季的颜色的特点在于彩度要低，明度要高。彩度低，明度高，颜色就会产生灰浊的效果。但是今年度呢，这是今年度的流行色，各位，你们觉得这两个流行色有什么不同？这是今年流行这样，比较自然，比较健康，比较健康。在我们看来，就是明度比较没有像它那么高的，对不对？然后再来，
我们看颜色就是明度、彩度、色系。明度就是明亮度，彩度就是饱和度。然后呢，色系的话就是冷暖色，对不对？那去年来讲，明度高，彩度低。今年呢，明度低，彩度高，刚好颠倒。哦，所以你不可能现在做美发，不能说啊，我一直都没有在更新，有没有？结果去年流行的东西，你今年还在一直跟客人讲这个，就有点弱。今年开始要玩这样的颜色，各位有没有发现有春天的感觉？有没有？这边来讲没有春天的感觉，啊、哦，有没有？好、哦，所以今天呢，在整个课程当中，也会透过我们讲师 Nico 呢，给各位啊更多的想法。那各位也可以提问，那这个未来会成为工具？你看，我放在我两边，你觉得哪一边比较适合我？深色的吧。深色会比较适合我。你有没有发现，我的脸会比较有修饰的效果？有没有？啊，那我再转换过来，是不是也是一样？这边的线条和脸的紧实度会比较高，这边会比较松垮。你有没有发现脸会下垂哦？所以这也要让各位知道，说一个颜色用对和用错，对于一个人给人的印象有多大的差异性。所以我们现在的所有的客户都会拿着法术跟顾客做沟通哦。那沟通完之后呢，像我们这个，你看这一样都是这一期流行色，但是底色不一样嘛，这样还是有差吧，对不对？还是有差。所以这个沟通工具来讲的话，变成就是说，我们现在所有的客户他一定会用，而且很好用。本来顾客进来没有染发的想法，对不对？透过你的沟通之后，你就能够开发了。所以我们上完课最主要是要提升开发能力，而不是只是知道一个讯息而已。所以工具也是我们现在很着重的一个效果。那当然要讲这个工具之前，工具不是说你要染绿的、染红的、染什么。你一定要讲得出啊，今年流行的是草木绿啊，哦，它的绿和去年走向啊有什么样的不一样啊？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流行啊？那待会 Nico 就会把所有的这个资讯提供给各位，这个就是你的话术。所以话术不要用背的，因为现在客人不会被说服，你要带资讯给他，然后再给他做试体验试用，然后呢再促使他想要去做消费的东西。这样才是最完善的一个流程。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请我们 Nico 来跟各位做一个说。好，大家早安。好，好。那我先自我介绍，我叫 Nico。那我们今天的课程来说，最主要我们会去讲到这一季春夏的一个流行的一些趋势，包含一些颜色啊，或是一些服装，然后包含女生的一些彩妆的部分。那最后我们会去连接到我们的染剂的部分。那我刚刚在拿你们这个色卡的时候，我发现你们好像都是用欧系的染剂哈，好像没有接触过日系吧？对不对？所以以前有接触过吗？有。两位吗？有。那你呢？都有。好，那我为什么会这样去问？是因为欧系的染剂跟日系染剂做出来的效果不一样。然后有时候你可能要去染一些流行色，也许是欧系它可能直接染就染得出来，那你去用日系染可能你的程序要比较多。那相同的，如果你今天去染日系，这一季的流行色刚好比较偏向日系的感觉，你反倒你去用欧系，你要去做很多的程序，而且还做不出那样的感觉，因为两个的质地跟它的效果其实是完全不同的。好，所以那我们今天在讲流行色之前来说的话，如果以往我们在都是使用欧系的染剂，通常啊，我们夏天客人其实每季客人都会问我们说这一季流行什么颜色，那通常我们都怎么告诉他？好像没有一定，对不对？除非说像去年干燥花很流行，那当然它就是有一个主题性，我们就会去跟他讲干燥花。可是在这此之前，通常客人问我们说，这一季流行什么颜色？他说，就想不出来。可能夏天我们就给他亚麻色嘛，可能到秋冬的时候给他什么紫红、红橘，就比较暖，然后比较饱和一点的。那通常来说的话，如果长期用欧系的一个染剂下来，就变成说，我们跟顾客在讲的时候讲的都是指颜色，比如红橙黄绿蓝紫，我们跟他探讨都是一个颜色。那当你接触日系之后，你会发现我们在讲的颜色，它不是只有红橙黄绿蓝紫，
它可能会有比较偏粉色调的、亮色调的，或是深色调的，它会有不同的深浅跟明度去做组成，所以颜色上面的变化性其实会比较大。那客人对于颜色的追求，反而会比你用欧气的时候来的更高一点。那这等一下我们再讲媒介部分，会去做更多的一个细部的说明。那为什么我们会有所谓的流行色？每一季服装都会有这一季的服装的流行色嘛，彩妆的流行色，为什么发色没有？你们觉得呢？因为我发色有麦拉颜色数嘛，所以没办法说，哎，像服装它就是布是什么颜色是什么颜色，彩妆就是直接涂什么颜色就是什么颜色。那我们发色因为要去考量带麦拉颜色数的一个关系，所以很多颜色我可能是做不出来的。那这个颜色它在发布其实会有一个单位，好，这个单位叫做品控。那每一季呢，像大概差不多在七月下半年度一开始的时候呢，品控它就会开始去发布这一年的秋冬的流行色。那像这一季的春夏的流行色，它在去年年底它就会发布了。那为什么这个是一个色彩机构？啊，这是一个色彩机构，它每一年都会去发布这一季它流行的颜色是什么。那它会把这几个颜色挑出来之后呢，先给服装的，他们就开始去做哦，他要的样式啊，或是材质上面的一个搭配。搭配完之后呢，这个他们是都会有发表秀，对不对？他就会去结合到彩妆，借由服装的一个样式啊、材质跟颜色的部分去结合到彩妆的部分。那发型上面也会去做一些搭配，但是往往发色上面都不会搭配太多，都是造型比较多一点。好，那我们其实是可以去运用这个品动它所发布出来的这些颜色去运用在我们的发色上。因为当我今天的衣服颜色如果是很缤纷的，我的头发的颜色如果没有一些就是做一些搭配来说，其实整体性会比较多一点。或者是说，哎，我今天的服装颜色是流行比较五彩的，可是我头发染了一个很缤纷，这样搭起来也很奇怪。所以其实这一个色彩机构来说哈，它每一年发布的颜色我们在发色上面也可以去运用，只是我们不会让，就是不会像说，哎，比如说有好几年前它会有那种很流行的糖果色，很缤纷的颜色，我不可能把那些颜色用在我头发上面，可是我可不可以重点去做点缀？可以啊，我也可以这样子去做运用。所以其实色彩他们在发布来说其实是有一定的基准跟机构再去做这些色彩的发布。那这些机构来说的话呢，它每一年会去做发布之外，就是它会依照今年的一些时事去选择颜色。好，就是哎，比如说今年发生什么事情啊，或是它对明年的一些展望是什么，它要去依照这些去选择一些颜色，希望哎明年的，比如说它更有朝气啊，更有活力啊，更有希望，它选择的颜色就会比较偏向这个方面，它去做色调上面的一个选择。所以像我们去回顾一下，这边是今年的颜色，去年也有，去年春夏也有流行一个很夯的颜色，我不知道大家还有印象吗？去年秋冬是流行干燥花，对不对？春夏流行什么颜色？忘记的玫瑰石英粉啊，有印象吗？没有。好，那可能去年的春夏你还没有跟上，因为去年的春夏来说其实就已经在讲玫瑰石英粉这个颜色，它其实也是比较偏粉色调，但是它没有像干燥花那么的淡。好，它就像这边的色彩，去年的颜色是这里，今年的颜色是这里，没有发现它的颜色色彩的浓郁度变高了，明亮度变高了。同样有蓝，可是蓝的感觉是完全不同的。同样有比如说红色来说的话，这边的红跟这里的红也是不同的。这一季的颜色它会比较彩度的部分会比较多，所以色彩会稍微比较缤纷一点点。那因为品控的这个机构希望说在我们今年2017年能够比较有生命力，好，所以他会去选择一些比较活泼、比较有生命力、比较有闪望的一些色彩，来今年的春夏去做一个运用。好，所以你会看到，哎，去年的颜色跟今年颜色不一样。我们去年讲的玫瑰石英粉就是这一个。好，这是品控他们去年选出来的年度的代表色，就是玫瑰石英粉，还有一个就是那个宁静蓝，这两个颜色是去年春夏的双主流色。然后今年的部分来说的话呢，会在这十个颜色里面选出一个年度代表色，就是我从1月到12月的代表色是草木绿这个。
这个颜色是今年的代表色，通常以往每一年都只会有一个代表色而已。那去年来说，我有送代表色就是这两个，啊，这两个。那今年的年度代表色是草木绿，所以绿色系来说的话，在我们发色上面容不容易呈现？其实还蛮容易的，只是说，哎，草木绿跟我们以往染的绿，它到底差别在哪个地方？这我们必须要去做思考的。所以等一下我们会就每一个颜色的部分来说，它的一个色系上面的一个差异，去让你们更清楚。那这个东西，当然你该跟顾客沟通的时候，你也可以去告诉他。所以这是草木绿的话，就是我们今年的年度代表色。那像上面这里啊，都会有一些数字，对不对？这个你们可以自己上网去，你就直接打黑透，然后呢，上面打它的色号。它就有颜色，这是它的色号，这个数字是这个颜色的色号，因为颜色有很多种，所以你可以去打色号，那颜色是完全不同的。好，那再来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年的第一个颜色来说是我们的尼加拉瀑布蓝，蓝色总共有三个，今年的十个色系里面有三个蓝，第一个是这个瀑布的热蓝。第二个来说是青金石蓝，第三个是我们的岛屿天堂蓝。这三个蓝的给你的感觉是什么？一样吗？给你的感觉一样吗？蓝色它是属于冷色调啊，可是同样我们三个蓝摆在一起的时候，你有没有觉得给你的感受是完全不同的？比如说这个瀑布的这个蓝，它其实就有点像我们讲的那个丹宁牛仔的那个颜色，它是会感觉起来比较休闲、比较慢活的那种效果性。然后最下面这个天堂蓝，它里面是带有一点点的绿，所以它会让你整个是很度假的那种休闲的感觉，所以你会觉得，哎，整个空间你会觉得很放松，非常放松，而且你会比较有清凉感。这上面它也不是比较休闲，可是它的放松感是这个会比较强烈一点。那这个呢，青金石蓝，它是很深的一个蓝色，它里面会加上微量的一点点的黑。可是它跟我们讲那个蓝黑色不一样，蓝黑色它是真的是黑里面少少的蓝，它是蓝里面少少的黑，它会让这个蓝看起来会比较沉稳，它会比较贵气一点点。所以如果同样这三个蓝，你想要比较年轻一点的，是就会选择这个，这两个颜色。你想要比较沉稳一点的，就会选择这个。比如说像有一些人，他可能贵妇，他要去参加一些 party， 他在选择礼服来说的话。如果他希望他的这个气质，或是那种贵气的感觉比较明显，他一定会选择这个色系。如果选择这个来说，就会太过于年轻，太过于休闲，感觉起来就没有那种效果。所以颜色上面来说，给你的感受性也是不一样的。所以今年的蓝就会有这三种的蓝。所以从这三种蓝当中，你会看到今年什么服装会流行？啊？就是蓝色。就是牛仔。牛仔，丹宁啊，丹宁就是我们的牛仔，所以今年会有很多牛仔的一些，比如说女生就会有洋装啊、短裙啊、牛仔裤啊，但是这些颜色来说的话，都会比较淡一点点，就比较淡一点，因为比如说像它那个也是牛仔，可是它的牛仔的颜色就比较重。那今年流行的牛仔，它会比较偏向于像这样子，或者甚至它会再更浅、更浅到快接近白的那种牛仔的颜色。所以它的色系来说的话会比较淡，因为这样你才会有符合这一季比较休闲、轻松、慢活的那种感觉。那如果说选择这样子比较深来说的话，它会比较偏向这里，好，会比较偏向这一块，所以两个的效果是完全不一样的。那再来我们看下一个，有黄色，第二名的颜色，第一名是我刚刚的那个蓝，第二名的颜色是这个樱花草黄。这个黄它是非常，它不算是荧光红哦。它没有那种荧光的那种色素在里面，但是它会比较明亮，比较鲜艳，它是一个很饱和的一个黄，然后明度也非常的高。那这样的黄来说的话，通常呢，以我们东方人来说的话，其实没几个人能够驾驭整个都是黄，通常都是局部的重点点缀的一些颜色。那包含发色上面，我们也有做出这样的一个黄的颜色，比如说像这样的黄。这个也是黄，以往我们在发色上面可能就会很忌讳用黄色，因为觉得会发质不好。可是像这样子的黄来说的话呢，它是好看的。那你说整颗头用吗？其实我倒不建议，像这种
黄啊，或者是说像我们刚刚下面这个橘，那个比较偏橘红的这些颜色，你可以选择重点性去做一些点缀，延续它上一季手刷，然后去染那个干燥花发色，它尾巴肤色会有残余漂过的，你就利用它尾巴的这些浅色的部分，帮它去做一些颜色上面的配置。所以我们会讲说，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点缀染法，点缀式染法。因为你可以去让它整体的线条跟整体性是比较有变化的，才不会是每次都是单一色，很乏味。好，那刚好它尾巴有一些去色的一个部分，你就利用它尾巴残余的这些底色下去做染法就好了，你也不用再帮它重新漂过，对吧？好，这就是一个黄。所以通常它来说的话，就是会拿来去做局部的一些饰品啊，或是发色上面的一些点缀，那不会是大面积的使用，除非说你的肤色真的很白皙、很粉嫩的，那这个颜色你撑起来绝对会很漂亮。然后再来第三个来说的话，这边写火焰红，但是它的红呢，不是我们所想象的那种很鲜艳的那种红色。它其实这边的红，它的中，应该讲说它的英文翻过来的中文就是叫火焰红，但实际上它是一个橘色。好，所以在发色上面，我就把它改成是火焰橘。我就不是血红，因为血红的话，客人都会一直在帮你找橘色，在找红色在哪里。可是它事实上它是一个橘，好，你看这个色块，它就是一个橘色啊。这边的颜色它也是一个橘色，好，它只是一个很饱和的橘，红色素比较多一点的橘而已。好，那这个橘来说，它就是代表一个热情，所以它在这一季里面，它会放一个比较火热的一些颜色，让它去做一些重点式的一些点缀，让今年度的颜色来说的话，可以多一点点暖色的一个效果。那再来的话呢，我们就会讲到绿色。刚才讲了蓝色、黄色跟橘色，对不对？再来现在讲的绿色，今年绿色有两种，一个是我们的年度代表色草木绿，好，另外一个是羽翼橄榄绿。请问一下，你们就这两个绿，当我把两个同样色系的东西摆在一起，就很像我刚刚那个蓝色全部摆在一起，你就会有差异。那请问一下，你们觉得这两个的颜色的差异在哪里？明亮度。明亮度，还有吗？绿色是从什么颜色加什么颜色来的？黄色加色。黄加蓝，对不对？哪一个的黄多，哪一个的蓝多？上面的黄多。上面这里黄多嘛，这里就是蓝多。所以你会发现，这个的颜色，草木绿的颜色，它其实比较偏向我们所讲的黄绿色，它比较明亮，比较轻盈一点点。那羽翼橄榄绿来说的话，它的绿来说的话，蓝会比较多。甚至我觉得这个颜色里面，你可以加入一点点少量的黑，或者是比较深的棕色，因为你会发现它会变比较暗一点点。如果只是单纯加蓝跟黄下去调绿的话，它不会有这种灼灼的感觉。它一定会有加一点点的角色，或者是说加一点点的黑，让它产生那种暗沉浊的一个效果，啊，变暗变浊的一个效果性。所以这个来说的话，这两个的绿的感受性是不一样的。那其实这个也有点类似像那个男生那个当兵的时候，不是陆军不是那迷彩吗？迷彩就有这个颜色，所以有些人他这个颜色去当兵穿那个迷彩的时候不好看。有些穿起来就很好看，就是你适合的绿是不一样。那像它迷彩是不是也有很多种颜色？但是黑白啊，或是蓝的部分。那绿色的部分，那个迷彩就会像这样子的感觉，像比如说像这个，它就有点类似像迷彩的那种效果性，就是这个比较重一点点的绿。那当然，我们在发色上面，顾客也有人适合比较偏黄绿的。有些人比较适合深一点的绿，你可以依照他今天，比如说他想要表现给他感觉比较轻盈的，那你就选择草木绿的颜色。他想要给人家感觉是比较沉稳的，或者是他不习惯明度太高的发色，你就可以选择下面。可是他同样有一点点的流行元素在里头啊，比如说找一下，一个是这样的绿，然后一个是这样的绿，两个绿的感觉是不一样的。好，比如说，我这样同时放两边，这个对我来说的话会太重，
就整个气色会变不好。嗯，这个的颜色来说话会比较适合一点。如果我的这个客人他可能不是应该说他不是适合绿的，可是他就是想要染绿，那你就可以让他去做比对，说哎，其实同样的绿你可以选择不一样的变化，不一定要这个绿或是不一定要这个绿，你可以依照你今天的一个肤色的状态去选择。那当然明亮度你可以自己再去做调整，明白吗？所以绿的部分会有这两个。那再来的话就是一个今年来说的话也会在服装上面也会蛮好的一个颜色，但是应该这个颜色刚跟刚刚那个黄一样没有几个人撑得起来，因为它其实它就是一个桃红色，好，既桃粉红，所以它其实很它的颜色很鲜艳，好，它是很鲜艳。那这个既桃粉就是这一个这个草它开出来的花就是这样的颜色，所以它会取这个名称，好，所以是有这样的一个植物的，好，只是说它这个颜色长出来的这个粉红色跟这个色块颜色是很相近的，很相近的。好，那所以像这样的颜色来说，还是也是跟黄色一样，比较适合拿来去重点式的一个点缀。比如说像这一个，像这个发色，它如果我整颗头染，其实还蛮可怕的，对不对？那如果我是把它放在里面做一点线条，你就会让这个发型变得比较活泼一点。好，就跟刚刚的黄是一样的道理。好，然后呢，再来。我们看完刚刚有一些缤纷的颜色嘛，色彩都很缤纷的。再来就是一定在缤纷里面会有一些比较自然的一些颜色，所以这一季里面也会有两个比较自然的色彩。那通常呢，我都会建议这两个比较自然的色彩，你可以拿来去做底色。那刚刚比较缤纷的一些颜色来说的话呢，我觉得绿色调也可以拿来做底色，因为那个大部分的人其实染起来都 OK 的。那所以比如说像那个刚刚的黄啊。橘啊，或者是那个粉红的那个颜色，就拿来重点的点缀。那这两个是我们今年的比较自然色，一个叫做山茱萸粉，这是一个，这是花瓣的这个花，好，这个花瓣的颜色有点粉粉的，它其实有点粉橘粉橘的颜色，可是它里面它会带有点棕色底。好，那另外一个来说就是我们的榛果棕，这个榛果棕它比较中性一点。它不偏冷色，也不偏暖色。那以往日系跟欧系的棕色系来说，欧系通常会比较偏重，所以染起来来说的话，那个咖啡都会很暗沉，然后很重，它不够清透。那日系的那个棕色调呢，它染起来可以比较轻盈跟穿透力的一个效果。所以在今年这两个颜色来说的话呢，它还蛮多人会去染，就是染这样的一个发色。山茱萸粉，再给你们看，这两个颜色，它很自然的一个色彩，但是呢，你有没有发现它里面都有一点雾雾的？如果今天想要一个自然的棕色底，我不要偏暖色，也不要偏冷色，我就选择它。那如果今天想要让它带一点点暖，就是通常。你的雾色里面带一点点暖，会让你家气色看起来比较粉嫩一点点，你就可以选择上面这个山茱萸粉。好，那如果说你今天只是想要一个比较自然的棕色，带一点微微的雾感，我就选择榛果棕的颜色就好了。那如果我想要偏冷一点点呢，你就可以选择草木绿的颜色。这样建议起来的话，颜色会不会太多？不会啊，就是你会有一个比较难去抓。这三个，因为这里面你会去帮它做分类，像我们刚刚这样子讲完十个颜色的，这三个我是可以拿来当底色，一个是中间色嘛，一个是偏暖的，一个是偏冷的，这三个颜色其实。都是可以拿来当整体大面积的一个染发的。那像一些其他的一些，包含橘的部分也可以啊。橘它染在我们头发上就是这样的感觉一样，它不会像欧系那样子的鲜艳那么火焰的一个橘，它会像这样子。所以这四个颜色你自己，当然我这一季的颜色有十个，你要自己去把它分类清楚。
这四个就是我可以客人可以去选择比较自然色的，我去当底色的，好，或者是说不一定是当底色，就是他自然的想要比较自然派的，我就选择这四个。那如果说他希望说有些他的个性或者是他喜欢的造型是比较偏向欧美的，比较强烈的一些色彩，那当然我就可以选择这边的颜色给他，这边颜色是就比较缤纷。那有些人他可能想要保守又追求一些变化，我就是底色选择这里做局部的线条，那这里你不是全挑，你可能挑一个而已，所以当然颜色上面来说不会变得太复杂。因为如果你只给客人三个颜色，他很快就腻了，而且他觉得这个我也不喜欢。客人吗？他可能会觉得这个我也不喜欢，这个我不喜欢，他觉得选择性太少。好，所以你反倒就是颜色有多一种选择的时候，你可不可以再借由你的调配不同的比例去改变颜色的一个效果，也可以。好，所以这个部分来说啊，四个十个里面颜色里面我们可以选择四个去做我们的底色，那其他这一个六个颜色来说我们就去做点缀，或者是说有一些比如说像台中就有一家商场它就很有名嘛，小秘密嘛，它都是做怎样的颜色，就是这一块的颜色啊，应该都有 follow 到它吧。你会发现他们有在染这种颜色吗？比例很低，他们染的颜色都是这样的颜色，所以说这样的颜色很多人不敢染吗？没有，还是很多人在染。好，所以就是看你的客人去给他建议，所以你们在法术上面做完之后，你可以自己去把它分类。好，第一个我们可能会去染不同明度的，好，不同明度的。那我想要染不同明度，你去年如果有客人染干燥花的人，或是他来问你干燥花发色怎么，他可不可以染的人，他通常十个里面大概有七八个会告诉你，就说我不漂可以吗？有吧？可是请问一下，不漂可以吗？那他会告诉我为什么不行，你就要花很多时间去跟他解释为什么不行，对不对？但如果我今天有这样的工具，好，假设因为他三个配方是不同，这两个配方是一样的，这个配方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的会建议说法术你至少染两个明度不一样，最好是三个明度不一样。黑法不用做，通常就是染比如说欧系的六度、七度跟九度，染不同的明度。那不同明度就有一个好处，就是客人跟你讲说我要染干燥花，可是我不漂，我就是要染出这样的颜色。那当我有这样的工具的时候，我就会告诉他说这三个你比较喜欢哪一个的感觉，假设它的配方是一样的哦。好，比如说这三个你比较喜欢哪一个的感觉，或者是我们去帮他做比对。好，那比对完之后，他假使他可能他喜欢的是这个好了，那我们就告诉他说我们上一次是有留一段没有染，对不对？我就会跟他讲说这三个的配方都是一样的，但是你今天选择这个来说的话，你的底色你必须要把你的黑发先染到这样的一个颜色，上色上去之后才会呈现这样的效果。他说可是我不想漂，他不想漂。假设他的底色是这个明度，那我们就跟他讲，那你不漂的话，染出来会比较偏向这里的感觉。他说那为什么没有办法做到这里？你说这个染起来，它里面的配方都是一样的，只是因为你的底色啊，如果比较多，它染起来就会像这样的感觉。那你不想要这样的感觉，你想要变成这里，你就必须要把你的底色从这个地方推到这里，才会出来这样的效果。那这样子你是不是可以节省跟他去沟通为什么他不能说不漂，然后得到他想要的一个颜色？好，这样就很容易理解啦，因为我就做给你看啦。好，所以就直接告诉他说，你不漂我就只能做到这里啊，你要漂就只能做到这里，那如果漂一次呢，我就做到这里，就这样子。所以客人你也会减少跟他一些沟通的，就是跟他沟通这件事情的时间，然后他反倒会觉得说，对了，你说的也是，因为你确实你就做给他看了，因为上面的配方也是一模一样的。好，所以我们会用这样的方式去做，就是引导沙龙在跟顾客沟通的这件事情上面，好，让它变得比较简单。因为讲坦白的，很多设计师他可能在用染剂的时候，他也会传来问说，我想要染哪一个颜色，好，然后客人说他不漂可以吗？其实设计师自己都知道不行的，可是他还是会来问我说不调可以吗？可以做得到吗？他跟我说要染这个颜色，他跟我讲说要染这个颜色，客人说不调可以吗？我通常都会直接反问他说，那你觉得可以吗？
因为你是设计师的嘛，你又不是消费者，你的客人这样问你说我不漂，可不可以染到这样的颜色？然后你又来问我，那当然我会问你说你觉得可以吗，设计师？他就说不行啊，我说对啊，那你还问我，就是不行啊。好，所以就是这个工具就是让你们去跟客人沟通，然后呢，你可以更清楚的知道什么样的底色可以做出什么样的一个效果，那节省你们在沟通上面的一个时间，而且客人也比较多一点选择。那再来就是说，他可以去做比对，有些人喜欢这样的浓度跟颜色，可是这样比对上去，他真的不适合。可是如果你只是这样跟他讲，你真的不适合啦，你不要染这个颜色，他会觉得说是你技术不好，没有办法帮我染到我要的颜色。可是当如果今天有一些工具去做比对之后呢，他会觉得哦，原来我真的不适合这个，我可能可以尝试一下别的深浅度。好，那这样子也是一个不错的方式。OK 好，借看一下。好 ，OK。那个浅的那个是上线的，然后因为我法术这个啊都有做一段时间的，那个是去年年底那时候做的，所以有些颜色它其实都会稍微会有点氧化掉。好，那再来的话，我们就讲到就是颜色的部分，十个颜色我们已经把它说明完了，接下来我们就会去讲到这一期的服装跟配件的部分。那因为你们都是男生，所以这个我会比较快速的带过，就是如果你有女生客人，大概跟他去讲一下就可以了，就是可以去跟他分享一下。那其实这一季来说的话呢，也会有几个重点，比如说我们从这个图里面就可以看到会有这种薄纱的透视的那种感觉，好，所以今年的男生呢、啊、你们会特别的养眼，因为通常会有那种比较有点透视的感觉，然后在他这一季也会有那种内衣式的上衣，像这样子的，好，所以裸露的部分会比较多一点点。好，然后再来就是比较公主风的蓬裙，这个就是加上内饰的上衣，加上蓬裙，然后呢，再来的话就是这个是会有一些纱，然后衬衫式的感觉，但是它跟以往的衬衫的感觉是不一样，它比较有一些变化。好，然后再来是很小很小的迷你包包，然后会荷叶边，因为它有一点复古的一个风格在里面，所以会有一些荷叶边，然后就是比较矮跟的鞋子。我们先看到第一个，就是内衣式的上衣来说的话，就是它会比较强调女性的线条，所以像以前那种，它不像以前那种马丹穿那种是很夸张的那种，它是比如说它会有一件很像小背心穿在外面，比如说你里面穿一件合身的 T 恤，然后外面它会穿一件内衣式的，就是那种小可爱的感觉是在外面，它可能是半截的，也有可能是全身的，但它就会比较像这样子的感觉，或是这样子，这个都属于，或是像这个就是里面穿一件衣服，然后外面再罩一件，这个也是。就会把小可爱穿在外面。好，然后第二个流行在服装上面就是这个颜色，哦，这个颜色是它会去流行的一些色彩。那刚刚我们讲的衬衫的部分来说，就是以往我们的衬衫就是中规中矩，就是领子、扣子、袖子，它很中规中，都是对称的。那今年的这一个部分的话是不对称，比如说这个衬衫它的领子不见了，然后它的袖子开，就是开叉了。好，然后这个也是这里不一样。两边不一样长，再袖子做的特别长，对，两边的颜色不一样，然后变露肩。好，然后这个是变迷你，没有那个领子，然后再来就是衬衫部分加上荷叶边的效果，好，然后衬衫的样式加上内衣式的上衣，好，就会比较跟以往的衬衫不太一样，好，会比较有个性一点点，然后再来就是它会有一点复古，80年代的复古，所以呢它会有一点蓬袖。比如说会有那种蝴蝶袖，然后或者是说那个今年比较多不是那种荷叶边，比如说裙摆下面会有点那种鱼尾裙，然后它会有点的波浪在旁边，或是胸线这边会，或是这边会有，就会蛮多那种波浪的那种部分，然后再会有一点点小腰封的部分，然后胸章也会有，所以你就会看到今年的。服装上面跟去年又有点不太一样。好，然后再来就是未来的运动风格，就是其实它是运动风，但是它会加上一些比较正式的一个搭配，比如说像凉鞋，它会加上袜子，凉鞋它会加上袜子。好，然后或者是说像运动风的那个衣服里面，它通常会有什么抽绳。绑带，这些元素也都会有，就是在运动风格这里面会有的服装元素，就抽绳、绑带啊，还有那个
比较休闲式的一些鞋子也会有。然后再来就是蓬蓬裙，蓬蓬裙去年冬天是流行百褶裙，但是它比较贴。那今年来说的话，它流行的是百褶一样会有，可是它会比较蓬，它里面会夹纱，就有点像那种我们那种新娘穿那种礼服，里面会有很多层纱，它会比较蓬的那种感觉。或者是你想想看那个芭蕾他们穿的那个是也是很蓬的，好，所以它会比较蓬式的，像这样子的感觉。然后这个的蓬，这个纱就比较少一点，所以它会比较顺，所以蓬裙的部分也会有。然后不对称的裙摆，像今年这种就很多啊，一边高一边低，然后或者是说它下摆可能是前面短后面长，所以有点鱼尾的那种的，就还蛮多的。然后荷叶边，可能在裙子这边、胸口这边、这边就很多。可是我觉得它那个如果做的太大，其实会有点像花枝。所以它就是小小的重点的一个点缀，有的之前有的很夸张啊，两边很多的啊，就真的没有吗？像那个之前不是有一年它也有流行那个荷叶边，然后那个刚好是蔡依林还是谁，不是去参加那个星光大道吗？然后就穿了一件，不知道好像是养桃红色的还是什么的，然后人家说那是花枝种，因为它这边都是那个荷叶边，这荷叶边太大了。好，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包包部分来说的话，它的包包会非常非常的小，小到你只能装零钱。那通常它这个是没有什么功能性，它只是用来去做一个摆饰，就像很多小朋友的那个衣服上面，它会有那个小包包。那小包包只是好看，它可能是装个什么糖果啊什么之类的，它可能连你的手机都放不下，因为现在手机就做很大只，所以只能放个钞票，可能去买个饮料而已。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哎，这鞋子跟穆勒鞋，穆勒鞋就是后面没有包的。那通常我从在沙龙听到这个时候，啊，这个我们店一定不能穿，因为他走路会飘飘飘飘，就很像穿拖鞋那样。那像很久很久以前，就是有一阵子大家流行会把那个鞋子布鞋，那时候会穿那个什么，好像讲了之后透露我的年纪，就是那种白布鞋，他会把后面压下去，有没有？好，对，看我。对，好，就是说压下去就这样，像这样子在走，然后走路就飘飘飘，就很吵。然后穆勒鞋来说的话，也就是像这样子一个概念，但它可能会配上一些袜子啊，就相当于它比较休闲一点点。好，所以大家是这样会有这几个。那再来的话，我们就会去讲到装跟法的流行的一个趋势。装法来说的话呢，今年第一个它就是在嘴唇的部分来说，它会画比较明显的一个唇线，那可能颜色来说，它会比较缤纷一点点，有些它比较火红一点，好，但是它会就是整个会画得很饱满。那像之前可能只画中间，旁边淡淡的，好，这咬唇妆，去年是咬唇妆，但今年没有，它今年颜色会比较饱满一点，所以它会把嘴唇的颜色涂满。那另外一个就是全包式眼线，就是眼线有它以前有时候它可能只是画尾巴眼尾而已，然后它今年的话是整个会框起来，所以眼神会变得更锐利一点点。然后再来就是宿醉腮红，就是它会画这一块，就是会画从这边，因为你宿醉的时候对会很大面积，就是从以前我们可能就画这里，那它会画到太阳穴这个地方，画的面积会比较大一点。所以就会像他这样子，这个也是，啊，这也是他又加上眼睛跟他的腮红，就会变成这一块都是比较强调在眼睛跟颧骨这一块的腮红，面积大一点点。那头发部分来说就是静电发，所谓的静电发是指说它会有点松松乱乱的，就很像你们应该都没有上过梳编课，对不对？编发课上过吗？没有，对不对？请问一下，以前的新娘的造型跟现在新娘造型一样吗？不一样，以前都梳得很整齐，包头嘛。那现在是松松的，然后掉下，就是好像有点碎过的那种感觉，对不对？那个就是我们所谓讲的静电法，它会去做抽丝的一些方式。我比如说我这样梳起来是这样顺，我可能会在里面这样抽一点点，抽一点点这样起来。啊，这是它会有点好像毛毛的，可是它不是那么毛，可是它又有那种穿透性，这是我们讲的静电法，而不是他的头发真的很毛
很乱的那种感觉，所以你会发现它都会有点这样子飞飞的。好，这个卷度用完之后，它也会有飞飞的。可是像这个，它就是会有湿润的那种油头，加上静电发，就是会稍微松松的。比如说像你现在的头发，你可能抓一点蜡，让它搓一搓散开，它就是会比较偏向静电发的感觉。好，然后呢，在编发的部分也会有，像你们三个就比较吃亏，你们会绑头发吗？我是会，他们的话比较少。编发会啊。基本应该三股编都一定会的、啊，就是绑小朋友嘛，三股编嘛，啊，其他再难一点就没办法，对不对？嗯。好，今年来说编发也会有，好，因为你会有运动风，所以呢，运动风你不是运动风通常它都会绑一个包子头嘛，嗯，那包子头来说的话，就会结合一些编发，让它底下这边收的更干净，运动的时候才会比较舒服，它不会粘在脖子上面。所以它会这样子编起来之后去加个包包头，那或者是说侧边的这样子编法，因为我们有蓬裙嘛，所以会比较有公主风的那种造型。所以公主风造型你一定会配合上一些编法。那比如说，我今天穿的一个蓬裙那种感觉比较 lady 一点的，那我就去编法。可是编我就是编这样子整齐的，我就会再去抽一点点起来，留一些须须，让它看起来有点那种静电法的那种效果性。好，所以。它会编法去加上静电发 ，OK 吗？然后下面在后面这个也是啊，它也是这样编起来，后面它会再搓一下，让它产生那种有点毛毛乱乱的那种感觉，不是那么的整齐的，是乱中有一点美感的一个效果。然后再来的话就是第六个是水感造型，就是会让头发有点湿润性的。那这种通常来说的话，会比较适合有个性的造型。那原则上，你的客人应该不太有可能是这样子去的，因为不舒服啊，因为我们这边比较潮湿嘛，他们喷气比较潮湿，会闷住，所以可能局部的去做一些，可能有一些晚宴或什么之类的，你要跟你的服装去做搭配才会去做的。那通常男生你就可以用，男生就是类似像油头，他不是梳的那么整齐，会比较个性一点的，对，这个也会有，好像这种都是梳的比较贴啊。这里会比较贴，你可能就局部，比如说像我们刚刚看的，下面它是金缕发，跟它上面这里会帮它梳的比较贴一点，两个去做混搭。然后最后一个就是眼妆，眼妆的部分来说，颜色就会稍微比较多一点，色彩的选择性就会比较多。可是这个你就会发现说，如果它这里的眼睛，这里的颜色已经很多了，它这边就会素。如果你这里又全包眼线又宿醉腮红又全满的那个口红会很可怕，所以他会选择一个重点，因为今年的那个彩妆的重点就是他会比较强调脸部的立体度，但是他会选择其中一个，因为每一个都是重点，所以你会采一个重点，比如说你今天唇已经很红了，你的眼线腮红这些你就会淡一些，那如果你的重点是在眼睛，你的唇彩就会淡一些，好，就是会有一个选择性，不会全上，全上就太可怕。所以这是以上的话，就是今年的一个服装、彩妆跟颜色还有发型上面的一个流行的一个趋势。那接下来我们就会去讲到发色的部分。发色我们刚刚就讲到，看到很多颜色，你很难去想象跟你现场的颜色去做搭配，对不对？那我们现在就是要让你把它搭配在一起。好，比如说像第一个樱花茶宝，这个当然就是它已经调到很浅的直上，它就跟这个颜色是一样的。那如果我今天想要取它的元素，可是我不想要把我头发用到那么的夸张，我可不可以选择像这样的颜色？它也是属于有黄色系在里面。那像刚刚我看到的青青石染，好，蓝色通常像这种，它就比较偏向酸蓝的颜色，可以染得出来，对不对？这也是偏向酸蓝的颜色。但如果要用永久染来说的话，也可以，它就比较偏向这样的感觉。就是加一点加小色的染进去就可以了。好，那上面的配方都是我们的染剂的配方。好，所以我们在给我们的沙龙的时候，就是给他的同时，他就知道说，我可以用什么样的配方去调出来。那当然这些比例他都可以自己再去做调整。我想要染多一点，我可以加小色再多一点，可以啊。好，我想要明度高一点，我可不可以把配方的明度往上提，或双氧改变一下，可以。好，所以这是我们染完我们的发素出来的配方，我会把它弄在上面，然后提供给我们的店家，然后让他们在跟客人沟通的同时，他可以比较清楚的知道，
哎，我应该下什么配方，颜色才会接近我所想要的。要不然我只给你说，哎，这些东西，但是我没给你配方。有些人他公公公公，哎，讲完到后面，那我应该用什么配方，他也不知道。啊，所以我们会把这些东西加在上面。好，然后在火焰菊的部分，欧系染起来就是这样，像这样。但现在染菊的人多吗？那欧系通常啊，像我以前还在，就是很多年以前还在现场的时候，我在染欧系的染剂啊，通常呢不是染紫红，要不然就是橘色，没有其他选择，好像每次染来染去都是这几个颜色在染，不是橘就不然就红，就不然就紫红，就是这几个颜色在轮替。所以再怎么染，就是这种颜色会很常出现。可是自从接触了日系之后，这颜色很少在染。就橘色系来说的话，比较少人在染这样的一个发色，反倒就是比较偏向一样是橘，日系橘就比较偏向这样。包含我们刚刚看那个法术上面的橘，像这样的橘的感觉，像这种橘，很多人就都可以撑得起来。那如果是像那样的橘，为什么我们撑不起来？因为我们的肤色黄底，我们比较偏黄底。那他们欧洲人，他们的黄底的色素比较少，他们比较偏向比较冷调的，所以他们这个颜色他撑得起来，但我们撑不起来，是因为我们又比较偏黄，又加上一个比较太过于饱和鲜艳的色彩上去之后，你的脸会变得暗沉，那个你的五官看起来就会没有那么好，就协调性没有那么好，所以后来就很多人就比较不喜欢染橘色。可是如果是日系的橘来说的话，其实它是可以让它变得比较柔和，然后比较甜美。日系的橘在染就是比较呈现甜美的感觉，那欧系的橘它会比较艳丽一点点，哦，染起来的感觉会比较艳丽一点点。然后再就是山茱萸粉，这个因为它的本身的发色比较浅，所以呢就会看到它有山茱萸粉跟我们比较偏那个正果中的颜色，然后它就有两个颜色。那如果以我们的山茱萸粉来说，会比较偏向这样。那像它这一个有没有？他会去染一些在发尾的部分，去帮他抓一点颜色，抓一点粉粉的，像比如说我们那个鸡草粉红的颜色，你就可以抓一点在发尾，那发尾有点俏丽的感觉，因为它的这个尾巴它是有点往外翘的，它会变得更活泼。好，然后另外一个来说的话，也是我们山茱萸粉的颜色，它就是棕色里面带一点点粉橘，有点粉橘的颜色效果。然后再来草木绿，草木绿就在我们发色上面，就这样。来这个来说的话，它的颜色会比较重一点点，颜色会比较深一点点，好，就是它的底色没有那么的浅，好，然后比较像的是这两个，就是我们草木绿染起来的颜色，所以这几个颜色就是一般我们的消费者他能够接受的一个色彩。当然，你们如果未来有做的话，你也可以把上面的那些照片换成是你们自己的作品，好，这样的颜色把它套上去，那个吸引力会更高。然后鸡草粉红。这个就会比较偏向酸染的颜色，那你不是用酸染的颜色，它染起来就会偏向这里，大概一看就是酸染的颜色嘛，这边就是我们染起来的颜色。那像我们的颜色有一个叫做 PG， 它染起来的颜色跟它就会有一点像这个颜色，这个的颜色，因为我们 PG 的颜色里面就是有点紫红，红里面带一点少量的紫，染起来就是像这边的颜色，像这边颜色。那你就会找相近，不一定要一模一样，就相近的颜色，你才有办法去建议你客人去入染头发。不然的话，你染起来都是这个颜色的话，你客人都吓死了。所以我们会用这个东西让他说，哎，你可以跟他这个颜色色块是一模一样的，你也可以采他跟他的那个取他的一个元素，染起来是比较自然柔和的。就看他哪一块，因为也有可能你的客人看起来很保守，可是他就深哪一块，也有啊，真的啊，很多人是你看不出来的啊，对不对？也会看起来很闷骚，可是他的头发怎么可以剪到那么的有个性？对。然后这是羽改蓝绿，跟刚刚那个草木绿有没有？草木绿跟这个，你有发现它哪里不一样？明亮度，然后跟透明感，
这个透明感会比较高一点，这个来说的话就会比较重一点点，因为它比较蓝，蓝的元素比较多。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榛果棕，榛果棕其实我们的沙龙在这一系染的比例还蛮高的，因为这种颜色来说的话百搭，好百搭，然后几乎每个客人都可以去推，就是不败款，任何人都可以染的颜色。任何人都可以染，你就不用去看哦肤色啊、明度什么的，因为基本上这个颜色十个里面染至少 9.9 都是适合的，除非说他会觉得这个颜色太过保守而已。所以这以上来说就是我们这一季的流行色，包含我们的发色上面的一个分享 ，OK 吗？好，那接下来的话我就会去讲一下我们的一个染剂的部分。那因为你们大概多久没有接触过这些染剂了？很久。三年以上，甚至更久。其实有搭过，就是说如果要做一些比较粉色的，我们会特别去叫。嘿，通常那时候搭的是搭哪一个品牌的？那个是，那是哪一家？谁 ？JJ 那个。哦，那个雷纳卡。雷纳卡。雷纳卡是。雷纳卡应该不是日系的。他说他们是日系，然后是可能。日系的原料啊，但是欧耶应该都，因为它是都是台湾做的、啊。雷纳卡是那个澳洲的吗？不是，哦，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又更久啊。那个应该是雪乐平，雪乐平它是欧系的之。之前有一家，你那一家？凤凰佳丽，凤凰佳丽是日系，那个是那个又更久啊。哦，那真的就真的还蛮久没有去感受到日系的一个感受性的、哦。像以往来说的话，我们的 Mokota 的纯净银彩的染剂呢，它大概在日本上市大概是差不多5年的时间，它是算比较新一代的日系染剂系统。那为什么我会特别去讲这件事情，是因为以往的日系给人家的感觉是染起来都是棕色调，颜色的变化性太少，所以以至于你看习惯强烈的颜色的设计师包含客人，他会觉得染久之后好像染来去都差不多，阿德西尼咖啡色，反正日系就是染咖啡色，要不然就是染冷色，然后其他颜色都没有变化。那怎么叫就是那几个色系？因为我叫很多，我颜色染起来是一样的，所以很多人就开始会觉得说，日系的颜色就是因为棕色品太多了，所以染起来的颜色都没有变化，就太过于乏味。所以福科塔的社长他们要研发染剂之前，他们就开始会去做试调嘛，就包含针对就是日本的设计师。那你们希望说日系染剂可以给你们就是带来什么样的好处？你希望它能够去改善什么？那日本他们其实也会用欧系染剂，因为他们觉得颜色变化太少了，所以他们会去用一些欧系染剂来去做一个搭配。那他就讲到说，他们喜欢日系的质感，但是他们喜欢欧系的颜色的显色的一个效果。那日系颜色都太过于自然，好，所以以至于说颜色在调配上面啊变化性太少。所以因为 Mokota 的社长听到这样的一个想法跟这样的一个建议，所以他在研发染剂的部分呢，就针对颜色这件事情去做开发。所以我们的染剂呢，跟市面上的一些普遍的日系染剂，它最大的差异点在于彩度，就颜色的变化。我们每一个颜色，其实在我们不漂的状况，我们可以染出很饱和的一个绿色，然后灰浊的颜色其实都可以做得出来。那当然，你有漂跟没有漂，它的效果其实还是会有明显度上面会有差异。好，所以我们的染剂跟别人差异就是，我们的染膏里面没有帮你加入基底色，所以我要染红就是红，染橘就是橘，染绿就是绿，我不会染出来变咖啡色，然后或者是咖啡里面少少的红，咖啡里面少少的绿，不会这样子，它染起来颜色的明确性会比较大一点。好，所以这是我们跟别人比较不同的一个地方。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的染剂呢里头我们都会去添加一些保养的东西。那我们会添加 CMC 蚕丝蛋白这两个主要的成分。那 CMC 来说的话，最主要就是让我们的药剂在渗透的均匀度可以比较高，显色力可以比较好。那蚕丝蛋白来说的话呢，它会在我们的头发的表皮层形成一个保护膜，所以我们染起来的发色的光泽度，发根到发尾会是均一的。因为通常我们染完发根这里会很亮，发尾这里光泽度会不好，因为这里受损嘛，
所以光泽度会这边有光泽，这边没有光泽。那因为我们有添加这个蚕丝蛋白成分，所以它会让我们的光泽是均一性的。那再来就是，有些染膏上上去的时候，你会发现上上去之后贴，可是过一下子它会分离，尤其是白发的人，好，或是比较脱水性的头发的人，你会发现染膏上上去之后那个贴肤性不好。可是当我们现场做那么久，你会发现贴肤性不好的时候，你会产生什么样的状况？会不会影响到你的过色？对，颜色过不了啊。比如说你今天想要设定是从五度到七度好了，你可能只能到六度，因为它染剂没有办法跟你的头发整个是相融在一起去作用的，所以你的今天的染剂的显色效果就会不好。那如果是在再染白发这件事情来说的话，你会发现你白发一定会透光，而且会很痛，因为你的染剂跟你的白发根本就没办法作用，因为脱水性的皮膜它会把染膏隔绝在外面，它根本就进不去。所以染完之后呢，你的白只有少少的颜色而已。好，这是染剂的一个贴附性的部分。那在这个部分来说，我们加入一级乳化科技，这个最主要就是说，像一般我们的药剂，它都是呈现球状的去做贴附在我们的头发上面。一级乳化科技就是会让我们这些成分是变成片状的，整个一片贴附在我们的头发上面，所以它的紧密性会更高。那我们的染剂上上去，你会发现它会很贴头发。跟头发的紧密性是很高的，而且你会觉得上去染膏跟头发它会紧密在一起，它不会呈现分离的状态。包含药水，我们的药水里面也有这个乳化科技在里面，所以你会发现药水上去之后，它会跟头发贴合在一起，它不会变一块一块。有的染膏上完之后变一块一块的，好，所以这个就是跟你的显色软化这个有关系，就是在这个科技的一个概念。好，那这是我们染剂的一个特点。那再讲。色卡之前，我会先跟你们讲一下，就是欧系跟日系，因为你们太久没有接触过日系了，我们先来回想一下欧系给我们的感觉什么。如果假设现在你们店有欧系跟日系染剂，你会怎么去帮客人做选择？什么样的客人你会想要帮他用欧系？什么样的客人你会想要帮他用日系？欧系当然就是比较夸张，比较夸张，比较饱和。然后日系的话就是比较。偏保守，保守，或者是他可能喜欢，就你讲的可能会有一点雾面的，嗯，会选雾感，对。好，你呢？如果客人他比较想要自然一点的话，我就会选日系。嗯，对啊。可是如果他想要明度高一点、饱和一点，我就选日系。好，你呢？跟他一样。差不多嘛，好像大部分都是这样。那我请问一下啊，你们现在十个客人有几个他会染比较夸张一点的，或是想要明亮度比较高的？你的十个客人有几个会染明亮度比较高的？经过沟通之后，他们想要夸张，到最后就变得比较保守。好，啊、你呢？大概有一半。一半？我怕你呢？比较少。你比较少。那请问一下，那你们比较少想要自然这一块，你们现在怎么办了？你们想要自然的这一块族群啊，你们现在都用什么染剂，或是什么色系？一样是有比较自然的颜色。应该都是选择咖啡色，对不 对？都是选择它的咖啡色的色系、下去做染发，对吧？顶多就是可能会调一些，比较绿，然后加咖啡，让它产生一点。不一样，或者是用点纸，然后让它调和这样，大家都会比较偏深，都会比较重一点点吧。你有没有发现欧系在染明度染发的时候啊，你的客人啊，不管他今天要比较饱和明亮度高一点的，或者是说他想要比较自然的，你通常染完的明度都在几度？六度。有还有其他明度吗？通常啊，据我们所知道都是六度到七度。帮我拿一下明度条在那个箱子里面，染剂的那一箱侧边。所以其实刚开始客人会稍微有点不习惯，就是说怎么跟自己差距那么大。嗯。但是他的那个保留的程度会很久，就比如说他染完褪色后，他可以蛮久、所以我们就都比较会跟客人先讲一点，就是先让他染深一点，然后再让他慢慢褪。对，然后褪就褪很久。对。
你的客人会不会跟你讲说，哎、欸，我退完的颜色的感觉，或者是发质的感觉，会不会跟你讲这件事情？有些客人说，哎、欸，我不要染完的颜色之后褪色之后像稻草。客人里面应该，尤其是用欧系染剂，通常这种会讲的比例还蛮高的。因为像我以前也是用欧系染剂，客人每次染完，我这次我可以染完之后颜色不要像稻草吗？请问像稻草颜色是什么？就是干干黄黄的，黄黄的，我们都觉得黄黄的。其实它指的不只是黄，因为有时候你突然是橘，它也会说像稻草颜色、嗯。其实像稻草颜色，其实是一种它对于头发的一个触感、嗯，跟它的光泽的一个表现，它的一个形容词。黄只是其中一块而已，因为有时候它可能褪完之后它不是黄，它是橘。嗯、对，但是它还是会讲稻草的颜色。最主要是因为欧系他们在染发的时候都是用双氧去控制它的深浅度，你要浅一点就用12%，你要中间一点你就会去用9%，那你要染深就是用6%，染更深就是用3%，对吧？都是用这样的选择。所以不管你，所以我为什么刚刚会跟你讲说，你有没有发现你客人染完的明度都差不多是在那个范围，不是在6度就是在7度，对吧？不会有什么太大的变化，可是褪完的颜色其实都差不多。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差异性？就是因为当我的双氧的比例含量如果越高，我的褪完的颜色会越浅，因为双氧是在褪我们的麦兰色素，在褪我们的底色，所以日系再染完褪色绝对不会褪成橘，一定都是棕色的底，因为6%它会把我们的头发从深色褪到棕色底这一块，9%会褪到橘底，12%会褪到黄底。你们仔细去回想一下，你用12%染完的头发，是不是都褪完都是在红底？用9%褪完都是在橘底，因为你的双氧的选择。那你的染膏选择，你可能选择7度、8度、9度，会有不一样，但是是你当下的不一样。但随着你的染膏的人工色素流掉之后，你剩下的就是你的底色，就是你双氧给你的底色 ，OK 吗？那为什么你的客人褪完的颜色都差不多？然后呢？为什么他会告诉你说，哎，稻草的颜色？为什么他的发质会变得比较干燥、比较毛躁？因为氧化的能力越强，头发的损伤度就越高。所以你用9%跟用12%，哪一个会头发比较涩？一定是12%，因为它的氧化度比较高。那9%是会好一点，用6%会更好。好，那再请问你一件事情，你觉得日系的6%跟欧系的6%是一样的吗？不一样，不一样，差在哪里？日系在双氧的那个，双氧的那个比例稍微应该是比较少。他们的那个6%感觉就是在染浅，但是他那个欧系的6%它刚好是染深，对。对。所以它双氧的比例比较不一样。双氧比例不一样，你呢？你觉得不一样，不一样在哪里？之前好像有听别的业务说，日系的那个双氧水，它好像不止3、6、9、12是吗？没有啊，日系的就是6%以下，不会有9跟12。哦，对对对，听到6%以下的，它好像没有到9跟12。没有，没有9到12。哦，我听的都是这样。你帮我把椅子挪出来，我需要那个白板。好，为什么问你们这个？就是因为很多可能是业务的传达讯息有问题。我包包里面有白板笔，帮我拿一下。然后他就会跟你讲说，日系的6%就等于欧系的9%，所以他给蓝浅。有听过这种说法吗？有吧？有些人有听过，有些人可能没有。好，那其实我要告诉你是，6%就是6%，日系的6%跟欧系的6%是一模一样的，差别在哪里？日系的修护会加比较多一点，欧系的修护会比较少。所以你用日系的6%同样染完，跟用欧系的6%同样染完，你在冲水的时候发质的触感会完全不一样。日系的会比较滑顺，因为里面的修护加比较多，比例比较高。因为双氧里面就是水嘛，过氧化锌跟护发成分。只是说你如果水加很多，你都没有加护发成分，那当然你头发就会比较干涩。可是如果我这水里面我加的护发成分是比较多的，我的发质的修护就会比较强。所以可以理解吗？好，所以6%就是6%，浓度都是一样，差别在护发成分。
所以它在提高我们的底色的能力也是相同的 ，OK 吗？所以它是等号的，好，它是等号的。那我为什么要去讲这个？就是因为你的客人除了他在意发色之外，他相同的也在于他发质的质感，不然他不会告诉你说我褪色后的状态比较想要偏向稻草的颜色，我不要那个颜色，为什么？就是因为他在意他的发质那个质感，颜色他一定会流失，所以我们一定要让客人知道，就是染发褪色是正常的。好，染发褪色是正常的。那如果我今天让他的褪色是有过程的，会附加他的这个染发的价值性。可是通常如果是给他一个很鲜艳的颜色，他褪的感觉会越明显，对吧？如果给他一个红色跟一个咖啡红，哪一个褪的感觉比较多？一定是那个红色，因为他没有一个咖啡。为什么我会这么说？是指如果今天只有一个红色跟有一个咖啡，我们把它拆成两块，这也是一个嘛，一个颜色，这也是两个颜色，对不对？那这个颜色没了之后，我还会有它。那这个颜色如果没有了，我就会呈现我的底色，所以它就一定会觉得它褪得比较快。但我们欧系来说的话，大部分染的都是红橙黄绿蓝紫，除非你再去调整棕色调，不然的话你会觉得一下子就跳到你的底色。那当然你也可以染深一点，让它慢慢褪。可是欧系的深，通常你们在用欧系的染剂，你会用几度的染膏？七度，都是用七度吗？居多。好，那你们的染剂最高明度是几度？到10度、11度。10度、11度都有。嗯、所以你们通常在用的都是七度的比例比较高。嗯、那你们会去用6吗？除非客人的底色，他想要改变变成深，变深你才会去用6度，那为什么不用8度？饱和度不够啊。饱和度不够。颜色不够。好，为什么你会觉得其实，如果以染剂的明度来说啊，8度的本身染剂本身它的彩度应该不会是不够的，最主要关键是因为你们搭配的都是98双染嘛，双染的趴数越高，它会稀释你的色料的比例会越高。所以你要去预留你双氧会把色料吃掉这个部分，所以你去用7，因为如果你用8色料就会冲掉了，所以你用8你就觉得色料不足，这里 OK 吗？那日系不同的是，日系通常我们在用的就是8度是颜色最饱和的，然后呢往上它会比较少一点，往下会稍微越深一点点。那为什么我们会用8度？因为我们的双氧是6%，所以它不会去掉我本来染膏里面的这个色素，这是它的一个差异点。那再来的话，就是染剂的部分本身的条件也不一样。一般我们的染料，我们的染料来说的话，请问一下，你们染膏挤出来红色的时候是红色吗？绿色是绿色吗？要看，对不对？对，就不一样，不一样。有一些它不是加氧色，挤出来也是红，是红，绿是绿，紫是紫，有些是这样，但有一些不是，就咖啡色系应该不是。然后其他的一些比较强调一些色彩的应该都是。那你们知道它为什么是这样吗？为什么有些是有些不是？你知道吗？就色素粒子比较大。然后还有吗？你呢？为什么它有一些有颜色有些没颜色？这是教你们比较快速可以去判别的一个方式。如果你的染膏挤出来，它就有颜色。请问一下，酸染挤出来有没有颜色？它色素粒子是大的嘛，所以你讲的没有错，它色素粒子比较大。可是如果以我们的色料来说的话，应该讲说我们的色素的部分，它会分两大类，一个是我们的人工色素嘛，有不回家吗？或者是毛巾也，就是抹布也会啊。
一个是氧化型，就是你挤出来是没有颜色的，它的染剂的色料必须要跟你的双氧去做结合之后，它才会显色出来。那另外一个来说是直接存放型，这个的话就是你挤出来就会看到很浓的染剂。这个呢是已经发色完成的，所以它分子比较大。那这两个存放的位置不一样，这个是在头发的内层，它会跟你的脉染色素做结合，这个是在外层。所以如果你挤出来都是这个颜色的话，相对你每次在洗的时候，你都会发现你洗发精里面那个泡泡都会有颜色，因为都是属于这种，而且它的褪色的效果性会比较缓一点。然后通常如果你是直接存放型的话，你会发现呢、啊，它的显色力会很强，它的显色力会很强，可是它的色素不容易流失，不容易保留啊，比较容易流失，就是因为它有分这两种类别。所以你们就自己在调染剂的时候，你就大家可以知道说，哎、欸，你是属于哪一种类型的，那你就可以去预知它大概的褪色的状况是什么。那我们每次在染发的时候，都一定会去告诉客人，就说，比如说他这次染紫色，你觉得他褪色之后变成什么颜色？它的褪色过程啊，会有什么颜色产生？刚开始就，红色，就是蓝色褪掉之后，红色会先跑出来，然后再来就褪成咖啡色。好，如果以紫色，我们染完的这个颜色是最终的结果是紫色，紫色褪完，下一个阶段它就会进入到红色，红色下一个阶段它就进入到橘色，橘色下一个阶段它进入到的棕色。它会有这样的变化性，那这个我们都知道。比如说我们染一个绿色，绿色褪完之后它要变成黄色，再变成基底色嘛，就是我们的棕色底嘛。那只是这个棕色底是看你的底色的深浅，如果你的底色是比较浅的，那当然它可能就是维持在黄的。那如果它是底色比较深一点的话，脉色素比较多，它就会有一点点那种黄棕色的那种感觉。那这个都是我们本来就可以知道颜色的变化，只是我们不会去告诉客人，所以反倒客人会觉得说，哎、欸，我掉色了，可是掉色这么正常，好，只是我们要去告诉他，哎、欸，你紫色大概洗一个礼拜之后啊，因为紫色色素粒子比较大，所以它比较容易流失哦，所以呢，你大概一个礼拜之后，它会变成是有点红之后呢，再过一段时间它就会变成橘，最后回到你的棕色。就是用这样的方式去告诉他，他会觉得哦，他反而会去享受这个颜色变化的过程，他不会来跟你抱怨说我颜色掉了，因为你一直在跟他讲的是紫色紫色紫色，当他没有看到紫色的时候，他就会觉得掉色。好，就很像客人有没有烫完头发之后，你本来就要烫大卷的啊，他不会整理完之后，哎、欸，我要补烫，你会不会客人跟你讲说我要补染？会啊。对，这就是同样的概念，是我们必须要去跟他分享这个区块。好，所以日系的部分跟欧系来说话有几个不一样，就是像你们刚刚讲的彩度的部分，彩度的选择不一样。那再来的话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双氧不同，欧系就是3、6、9、12。好，那日系来说就是6以下，比如说6、4.5、3、2。那6%就是6%，只是一个我们是以比如说6%为一个界限。6%在这嘛，日系的话就是往下嘛，这边就是日系的，往上的话就是欧系的，对啊。那如果有人跟你讲说，哎、欸，我们家是日系的染膏，可是我们家有9%跟12%，这个9%跟12%绝对不会是在日本生产，它有可能是在泰国、马来西亚或者是中国大陆生产的，因为他们的境内就是不能生产超过6%以上的双氧。可以吗？好，因为有一些厂商他可能会有其他的双氧可以去做选择，那这个如果他告诉你是日系，那应该是他们在其他国家生产的，不会是在他们原产。OK， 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在讲明度的时候，我们通常在讲明度，我们会讲1到20度，好，我们不会讲1到10度，因为我们东方人的发色比较深，所以呢，我们的红色素跟橘色素也比较多，我没有办法从1到10就可以把它分类得很清楚。12.02分。你的客人吗？嗯。你要不要先？嗯。先进来。所以我们日系来说是讲一到二。
那欧系来说是讲一到十，因为它的红橘色素比较少，所以它可以分十个色阶就 OK 的。这里清楚吗？好，那再来的话呢，就是我们在讲零度的判别，它的差异一到十跟一到二十是指我们的头发的发色。好，我的头发的深浅度我才会去做这样的区分。但是如果以染剂的明度，它是相同的。欧系的九度跟我们的九度是一样的。好，它的八度跟我们的八度是一样的，就没有区别性的 ，OK 吗？放蓝色。在那里，放你那里。再来的话呢，我就会讲一下就是色卡的部分。那我们的色卡刚刚有讲到说我们分两系列嘛，一个是精彩，一个是银彩的部分。那在色卡的部分来说，我们没关系可以。我们会分三个区块，第一个区块来说的话呢，是我们的四个棕色，再第二个区块是我们的六个纯色，在第三个区块就是我们的高显色的部分，一样会有六个色系。OK， 那我们家的色卡，日系的色卡呢，跟欧系不一样的是，欧系都只有这一面，就是让你去看染膏的颜色，所以它的颜色都很缤纷。那如果客人看这一个，他染这个，染出来绝对不会是这一个，因为他只是告诉你染膏的颜色，他不是告诉你染后的颜色。那日系比较贴心的就是说，我这里，比如说这里七啊，七度的红，我染在原色法出来就变这里，十度的染出来就会变这里。那这里呢，可以让你们更清楚的知道说，哎，我这条染膏染在我的头发上面出来，它会呈现什么样的颜色才不会。我都要去猜想，所以比如说这里是八度的红，七度的红，八度的红，十度的红，十二度的红。那我们在看色卡的时候，请你一定要把色盲拨开来，因为你如果没有把色盲拨开来，你这样子乍看之下都很深。如果我们的光线又不足，因为比如说像我们家灯没有全开，对不对？你会觉得它都长得一样，可是如果你看我这样子，你会觉得它的长得不一样。好，拨开来颜色。就不一样啦、好，是完全不同的颜色。所以如果你要给客人看色卡的时候，因为很多客人就是给色卡好红，就是喜欢自己要挑颜色嘛。那其实我们知道说我们的颜色也不太会用单一条，我们会去做这些调配啊。那这时候我们还是让他看说，这个颜色喜欢的红，我们就帮他拨开来，这个颜色、这个颜色、这个颜色红哦啊，这个红吗？还是这个红？那还是要橘一点的。就是这样拨给他看，日系有这个好处，就是我可以让客人看到比较贴近他的头发会染出来的颜色。那当然，如果我的头发的底色比较接近黑，染起来就跟这比较像。那如果头发比较贴近浅一点，比如说已经染褪浅到八九度了，就会跟这比较相近。所以你有没有可能染起来之后变一个染色？有可能哦。像我们这一条染膏啊，我们的 FB 染剂。这边是我们的高显色染剂，就是它的显色力比较强，然后色彩的饱和度也会更高。那我们有一些店家呢，他说，我用这条染膏染起来变蓝色，然后染在什么客人身上？白发，请问一下会不会变蓝色？因为我这边是染在黑发上面做的效果嘛，这边是染在白发，它就是蓝色，所以它变蓝色正不正常？很正常啊，因为你就给它染色染膏染在白发，它就变成粗的颜色啦。那如果染在黑发呢，它就变这里啊。所以如果你有黑白发同时染上去，就一边会变这里颜色，一边变这里颜色，所以是不是很正常？对啊，所以这边就是让你直接去看说我染起来的效果是什么。我越接近白，就越靠近这里。那我们也有一些它可能差不多褪浅到八度色，八度跟黄底的。它直接染上去，它就会变得有点蓝绿的颜色，因为黄跟蓝产生小色素有点绿，所以它会变得有点黄绿的颜色，就变这样。可是我们在明度很低到六度的时候，我们还是有带蓝绿紫，就是你的目标色还是你的目标色，因为我们的色彩只有在七跟六里面加入5%的棕色基底，其他都没加，其他都是彩度。那如果你今天想要棕色基底多一点呢，就自己调啊。就自己调棕色进来啊，就自己再把棕色加进来就好。好，这里也是一样，这里面呢，四个棕色里面它有70%-75%的棕色，25%-30%的流行色。那相同的，一般日系染剂就像我们这一块，它的棕色底很多，色彩很少，所以每次染起来好难
就差不多，只有冷色系跟暖色系的差异而已。那这边六个橙色跟我们这边的六个高显色的染剂，这里面都只有七跟六度没有加5%的基底色，其他都没有加。所以呢，我们也很多病人他是喜欢用这个蓝，直接染上去，所以它真的很漂亮，这个颜色染得很漂亮，它不会像欧系那么的艳。好，然后它又很自然。等一下拍一下顾平那个之前那个蓝六 B 的那个颜色，六度它这蓝染很漂亮，然后六度吐完之后变成温蓝灰，然后慢慢可以变蓝灰，那个颜色就很好看。因为蓝色褪掉之后，它刚染完的时候这样。你看到吗？嗯。很蓝哦，它是深的，可是你看得到的。可是如果你是用欧系这样子染出来，你会变黑的，你的蓝会不见，你的蓝只剩下什么光泽而已，只剩下那个亮泽的效果。可是你对，可是你只有光的折射下你才看得到，那个是没有光的折射下你就看起来它就是一个蓝色的头发。可是那个蓝跟你们欧系染起来的蓝颜色的感觉是不一样。它会欧系会太过一点，它会比较柔和。对，所以日系染膏它就是要给东方人我们的肤色、我们的五官的立体度去染的，所以它不能调到那么的强烈。它可不可以调到像欧系那么强烈？可以啊，可是它不适合我。对，所以不是说日系不能做到那么强烈，是可以的，只是说他们日系他们日本人他们在染头发比较强调是适合性，它不是要颜色，它是要适合我们的五官。那我们染头发就是要让我们变好看，不是让我们变强烈而已。强烈但是不好看，或是不符合也很怪，就变得有点奇怪的那种特定型的那种感觉。对，好，所以染剂的部分来说的话，就是分三个系列、三块：棕色、然后纯色跟我们的高显色的部分。好，就有三个区块。那这个都可以互相去做调配，好，都可以互相去做调配。只有这一块不能做调配。因为它这边的颜色组成呢都比较多一点，大概就是每一条都是大概三四种的颜色去组成，所以你太多种颜色去组成，你又再去做互相的调配，颜色比较容易煮掉。好，所以只有灰色它可以互相调，其他的不要互相调，这样清楚吗？ OK。 好，然后我们的双染的部分就还蛮简单的，就是6%蓝浅、3%蓝深、4.5%无染法，跟或者是我现在的明度想要维持，只要上一个颜色上去，不要让我的紫色变深或变浅，我就用 4.5% 去搭配我的目标染剂。那染剂的操作时间都是30分钟，调配比例是1:1，只有12度的染膏，因为12度我们是通常是拿染浅的时候会用到12度，日系就是我要染浅到几度色，我就选择几度染剂。那当我今天想要浅一点的时候，我搭配到12度染剂，我就必须要搭配两份的双染。那有时候我可能会高低明度调，对不对？有12也有10以下的，那你的双染就是1:5，这样还蛮容易记的。OK， 好，然后接着的话，等一下的话你，我们等一下会实际操作，就是让你们去体验一下我们的染剂的一个效果。哦，不染的人是谁可以染？你好。那他来一个什么颜色呢？今年的流行色，我可以摸一下你的头发吗？你完全没有染过头发。有啊。多久以前？剪掉。那来一个草木绿啊。可以不要那么浅啊？你想要明度深一点是吗？那我们就。你会比较想要什么样的深度？这一块。就是棕色底这一块。好，那这样的话，那你就可以把你可以染那个鱼感染绿，它会比较重一点点。这个，你转过来，你照镜子。这可以。然后他给你看什么狗？对，没有。懂啊？哇，不懂。都是带绿的颜色，但是一个是草木绿，一个是鱼感蓝绿。那个比较重，蓝，这个蓝色比较，哦，这个蓝色比较更光。对。
没有，因为你灯还没全开嘛。对，哦。对啊。怎么了？没有，等一下，他来吧。我是说，他说他不要太浅。一个是语感，这个是草木绿，这是语感蓝绿。然后我给他比完这撮比这撮，说你是拿同一撮，我说没有啊。没有啊，这个比较浅。没有，他刚刚以为我是拿同一撮，我说没有啊，不一样。因为他说他想要比较深一点点，对。深一点，这个就太深了，这应该刚好。他说这个都可以，所以我们可能来去做一个配色好了，好吧？好、啊，你要被染了、啊。这是做两个。这个要放大。帮你做双色，但是你的底色就是以绿色的为主，但差不多是这一个。比较想看这个，他想要你浅一点点。